世代都客家贡献奖，苗栗县用心客家采茶客团自称演员钟有彩，今日就是专家苏年79岁，钟有彩做戏做为62年，伊做下厝系做多贵身份，是同伊乡下啲客团呢客家戏托演李东尊照顾，钟有彩对客团的生意怎么照顾，还介伊一生年吊挂位系客家戏的传承。伊离开对客家戏曲界来讲是巨大的损失。一遍一遍看戏文，专心研究阿秋道的表现方式。自前日人中有才，上礼拜引进戏剧去代言，本来初六而参加托托国立戏曲后院的孙五的毕业公演，再托孙五招选专家，去乡下托剧团做戏的客家戏导演李东顺都唔判得。伫家后病房啊，这个经验讲，我来看家孙五。毕业公演，他就很不幸哈，就是已经就已经不行了，那就早晨给伊孙老师呢，通信对特别转苗栗哈，然后给送到副卡。钟有彩是苗栗县太夫人，16岁开始学四平戏、三角采茶列刀，一直到9年已经78岁的韩托表演。历史人看过客家戏曲的广景好坏，那我伊对腔的剧团的演员的照顾，每半后进印象当深。其实采讲的对个董英夫那多前辈，老几经我台戏，然后上就讲讲，哎呦天暗热，天暗寒，天寒地冻，风吹日晒咩？另外台戏做戏的时间。佢嗬，唱耐眼唔识唱歌，佢要扮机演员。钟有彩做客家戏超过一甲子，同年空姐一年拿到客家贡献奖的艺术类客串选秀奖，几十年做下做三忙做好自家嘅角色，未挂掉客家戏曲应用选选接落去。真希望之后如果较多嘅后生演员是得来发扬客家戏曲。客家新闻范广义、吕文辉特别报道。